他们是这样子认为的话，那仁波切说以他的观点呢，他认为这个观点仍然是不太完美。为什么呢？因为净土呢应该是超越过所谓完美和不完美的这一个东西，因为否则的话，如果我们认为说极乐世界是完全最完美最好的东西都在那边，那仁波切举一个例，那在这种情况之下，那边可能就不会再有小偷。但是如果没有小偷的话，同样你也不会有很漂亮的门和那个门锁和钥匙这些。那在那边也许大家都不需要上厕所，但是如果这样子的话，那很美妙的那些厕所还有厕所里面那些用具，在净土你也就再看不到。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之下呢，也许那边呢并不如我们想象的那么美好。那仁波切说，当然有一些以前有接受过有关于中有的这种教授或听过这边的这些东西的人呢，当然你们会知道说中有呢通常大家都谈里面有很多非常令人害怕的事情。那惧怕当然是我们每个人都不想要的东西，但是为什么呢？他之所以中有之所以有惧怕，就是因为有那种无聊。那这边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就是我们必须知道，不管是讲中有或者讲区间，那这一切呢它本身并没有什么令人可怕的地方。但是为什么我们会认为它可怕呢？是因为有一群众生他把这个地方把这个区间呢看成是一个可怕的东西。因为这些众生呢永远都被过去未来的这些事呢抓住了充满了，那非常害怕中有里面的这许多许多的东西。所以说这些人呢非常害怕中有，而他们的惧怕呢使中有变得对他们而言变成一个非常可怕的一个地方。因为我们每个人的不安全感，所以我们都有很多现象对我们来说我们会觉得非常惧怕非常害怕。当然也有很多是因为从别处得到的这种影响。那仁波切说有一次他在纽约那个纽约那边的萨迦中心接受萨迦邀请他去纽约，他有一天晚上呢他去看那个晚场的电影，看完电影出来已经很晚了，那纽约的那个地下铁几乎一个人都没有，那个地下铁半个小时一班这样在开。那在有一站呢有一个个子非常硕壮的一个黑人呢进来，那仁波切他本身呢有这种不安全感的这种习惯。那有很多白种人呢都讲说这个黑人呢多坏，黑种人多坏，他们又很危险，然后他们可能会抢你啊什么的。所以一路上呢仁波切看那个黑人都觉得很怕，那越看呢觉得他越可怕。那仁波切他说他实际上在他自己在那边心里面计划，如果说这个黑人要怎么动他往哪里跑。可是在仁波切要下火车下那地下铁以前呢，这个黑人呢来向他要1块钱。所以这个黑人其实本身是根本没有什么办法。所以整个中有的这经验呢，因为我们自己的这种不安全感，我们把这个中有呢把它投射成一个就是非常令人惧怕的一个经验。举例来说死亡，我们每个人都把死亡好像弄成一个非常可怕的一个东西。那有许多仁波切的朋友呢他们都拒绝去谈有关死亡的事。为什么这个死者他能够达到法性的这个阶段呢？那宁玛派也就是西藏的旧派的翻译，他们就用这一点来证实，他说因为这一点，所以可以能够证实每个众生都有佛性。那因为在一般来说呢，因为我们每个人呢有，我们虽然有这个佛性，但是因为我们每个人的各种的感官的器官，这各种的门，然后有了感官的器官，对于外在的这种外境的这种反应，所以我们被这种外在这种反应完完全全的被他们占据住了。所以说现在当所有的元素还有各种的这种感官它完全都消失的时候，在这个时候呢我们自然的这个法性呢它就有一个非常非常短促，那几乎跟任何时间都无关的这么一个非常短促的一个时间呢很快的显示出来。对于那些充满了各种不同习惯的这种人，也就是普通的人，那他们没有办法认得这一刻。那不只说他们不能够认得这一刻，他们甚至不只说他们不能够认得这一刻，他们甚至说没有那种勇气去允许自己去认得这个东西。举例来说，你有一个很老的朋友，或者说你母亲，就是你妈妈，可能30年没见了。今天举例说你去一个购物中心，今天晚上呢因为你有很多事情要做，你要去购物中心，然后回去要烫衣服啊，这些有很多很多的事情，所以你赶来赶去的。对，那正好你妈妈在那边卖白菜，可在这种情况之下呢你就捡那个白菜赶快就走了。
那对我们来说呢，我们会说这个人呢没有认得他的母亲，可是对于当事者来说呢，他根本连所谓认得不认得，根本连这个概念有都没有。那对于这一类的众生呢，他好像就是对这个状况只是碰了一下，然后马上就回到他原来的状况，然后一切的这种习惯的这种形式呢又重复出现。那对于有一些众生而言呢，也许他可以在这个阶段呢稍微停留一段短时间，但是呢几乎他能够停留一段短时间，因为停留在那边的时候，这个状况呢是完全没有任何的造作，而我们平常的一切的东西呢是充满了造作。所以说几乎一个人可以停留在那个状况呢，因为他和我们平常的习惯差的这么多，所以那个人呢也企图赶快从那边逃出来，逃回我们原来的习惯里面。那如果仁波切说，如果他可以说东方人怎么样，譬如说新加坡人或者马来西亚人怎么样，那东方人呢多半可能会为他自己就说到了这种情况呢觉得非常的羞耻。然后如果说能够为西方人呢，他们可能在同样情况下他们会有很大的罪恶感，那也许他们甚至会讲说，我实在不值得碰到这么好的东西。但对于一个修行的人，所谓紫光呢，就是在我们这一生我们所去修习的这些所谓空啊这些的，如果你对这个很好，当你死的时候，当这所有的收摄都结束的时候，那你最后呢进到这个法性的光，那这个光呢在宁玛派呢叫它母光。就好像一个孩子会毫不迟疑地投到母亲的怀抱一样，这个修习宁玛派的修行人在这一刻呢也会毫不迟疑地把他所修行的这紫光和法性的母光汇合为一。那这就是宁玛派的这个修行人怎么样能够成佛。所以换一句话说呢，如果你能够真正的知道这个母光呢，那你就可以成佛。那如果说你不能够认得这个母光的话，那在这个时候呢你当然就丧失了成佛的这个机会。那在这个时候呢你的识就会离开你的身体，因为一直到目前为止呢这个识还一直在这个亡者的这身体里面。那对于某些人呢会有这样的现象，就是那个白菩提或者白的明点呢会从密处呢流出来，然后红的明点呢会从鼻孔里面流出来。那这个时候呢法性的中有呢会开始产生。那这个时候呢有另外一套的就是说收摄或者消失呢它又产生了。所以这个时候呢明或者我们刚才翻的光明呢它会收摄进合一里面。那这个时候呢你会看到很多的愤怒本尊，那主要呢有58尊的愤怒本尊。那会看到很多不同的各种各样的愤怒本尊，有各种不同的声音啊，他们跑上跑下的，那有各种的武器啊，各种的不同的火，就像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风暴一样。那对于那些不能够认得这些愤怒本尊呢，实际上就是他本身觉的一个显现的这些人呢，通常他们都会在这一刻呢就昏过去。那当他们从昏厥之中醒过来的时候，那个风暴呢已经停了，那就是连那个愤怒尊的一点点的这种形象呢也再没有了。然后慢慢的呢有42尊的极净尊呢会升起来。那所有的气世界呢就是我们外在的世界呢，比如说山啊河啊这些，那个时候呢你都不会看它像一个实体，就是像那种光的那种形式。那这个呢很好了解，因为当时呢我们并没有这种非常粗重的这种感官系统。那个时候呢我们并没有一个很粗重的眼睛，我们有一个非常非常精细的一个眼睛，因为观察的主体本身非常精细，所以他观察到的客体呢也都是非常非常的精细。那也许在某些时候呢你会好像记得说有一个不太确定的一个形式，自己有的一个不太确定的一个形式。那你会看到五方佛，那五方佛呢会出现在你的面前，然后逐渐的收摄进到你的心间，然后合一呢它也逐渐的收摄进智慧里面。然后那个时候呢会看到很多的光在自己的上面，比如说黄的绿的白的这些光。
那这个时候呢，你专注的这种情形，这种能力也很好。所以在那个时候呢，如果你平常对于仪轨的修行啊，或者对于上师的这种这种虔诚的信心呢都很好的话，在那个时候呢你能够记得这一些，所以在那个时候呢你应该试着继续的去修习你平常所做的这些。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呢，虽然你不能够获得解脱，但是呢至少你可以因为你的这种对于仪轨啊或者上师的这种专注，能够令你呢能够生在佛土，或者至少呢生在一个六道里面比较好的一道，譬如说人道，可以来修习佛法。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呢，表示你对于这个情况还有某一个程度的控制力。那在这边呢，传统上来说，就大家一起要修一下某一些东西。好，也许后面呢，我们做一个短的一个，也许你会有这样疑问，说为什么会有这许多的本尊？尤其呢，譬如说像金刚萨多，你从来不知道有这么一号人物，为什么会有他？哎，那你也会说，这老天爷知道，说我怎么会认得像这么一号人物在那边？然后这个呢，当然也有灌顶，你也可以受这中阴的灌顶，不过中阴的灌顶很长，可能要11个小时。最先呢是普贤王如来会出现。这本书上呢有一本有一正面呢有一个极净尊的照片，对对，极净尊。背面呢是愤怒尊。当普贤王如来出现的时候，他现在呢就是把一些那个灌顶的衣柜里面东西稍微讲一下。他会讲呢说，哦，这些法界的子女，那就表示是你，你不要看别人，就是说你不要认为普贤王如来是另外一个人，你不要把普贤王如来呢分类成一个男的他，或者一个女的他，或者是某一类的一种众生。你要知道，你心里面的你的心的名相本身就是普贤王如来，他的佛母萨曼塔巴德里，他的佛母呢？就是你心里面的空相。为了表示心里面的空和明从来没有分开过，所以说普贤王如来和佛母在合一，然后呢五方佛就来了。那这边呢，你不要再认为同样的，你也不要认为他们是一些好像很粗显的一些现象。你要知道，你的世运的净就是清净相，世运的清净相呢就是不动佛。所以这边呢通常就是为什么你需要很长的灌顶和解释的原因，因为这边呢需要能够向你解释证明说为什么世运的清净相呢它的结果就是不动佛，而为什么我们不称它就称为世运佛。举例来说，受运，就是说受运的清净相呢就是阿弥陀佛。那这些呢我们要先去仔细的研讨什么是受蕴，在相对和绝对的这个层次上去讨论，然后我们去研讨什么是阿弥陀佛，同样呢在相对和绝对的两个层次上去讨论。所以我们就会发现，受蕴的一个清净的一个最清净的受蕴呢，就是一种平等的这种感觉，你几乎可以说它就是平等。那平等的本，这个平等的本身就是慈悲。那这种慈悲，如果我们叫它做受蕴或者感受的话，那因为感受这件事呢，我们用了很把它呢都用在平常一些很就说不清净的事情，所以这个呢没有办法帮助我们去成就，所以说我们就用阿弥陀佛，红色。那红色呢是降服或者说是吸引的这个颜色，是一种力量。那阿弥陀佛呢一般和他的佛母就是布达罗恰尼呢合而为一。那这个佛母到底是怎么样，那他从哪里来呢？他是地大的一个清净相，然后呢就有很多很复杂的这种探索。那我们先跳过这一段，没有时间，因为我们还有另外一个中医友要谈，请大家坐直。现在死亡的原因呢已经发生了，所以你应该要这样子来行为。我已经到达了死亡，所以现在因为死亡，所以在这一刻呢，我只把我自己的心呢放在成就或者菩提上面，我只去思考慈悲。同时呢，为了虚空一样众多的众生呢，我来努力
求佛道，我为了一切众生的好处呢来这样做，如果我不能成就的话，我也会如其所然的认出中有的阶段，而能够得到在中有的这种很好的这种现象。一方面把这种态度呢放在你的心里，同时呢以这种态度来修习以往你所修的任何的仪轨或者教授，尊贵种姓的儿子，你要知道在这一刻你的心呢是完全清净的空，它本身呢是离于任何的自信，它既没有颜色也没有任何的这种物质，它本身呢是清净的空，这个就是法性，这个佛母。但是心的这种现象并不只是完空，它是一个不能够被打扰，像一个不能被打扰的火花一样清净，但是充满了活力。那这个心呢就是复佛普贤王如来，这两者，一个呢是你的没有任何的自信的心，同时呢你心的另外一种相就是明和充满了活力，这两者合而为一，这个呢就是佛的法性，尊贵种姓之子。现在死亡呢已经产生了，你并不是单独离开这个世界的人，每个人都会这样子，所以对这一生呢不要再有什么执着，就算是你对这一生有执着呢，你也没有办法再留下来，你只能够在轮回里面呢不断的轮转，不要有贪，记得三宝，尊贵种姓的儿子，在中阴里在法性中阴里面出现的任何可怕的现象，不要忘掉下面的，你要认得他们的本性，当法性的中有产生的时候，我会把一切的惧怕都抛弃掉，我会认得任何所显的都是我的投射，同时知道它是中有里面的一个现象。那我现在这个时候呢非常的重要，我不会对于净分本尊有任何的惧怕，这些都是我自己的投射，向前，尊贵种姓的儿子，当你失掉意识的时候，你会有四天半的时间，当你从昏厥之中醒过来的时候，你会觉得很奇怪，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你要知道那是终有，那个时候呢轮回已经终止了，你看到的一切呢都是光，尊贵种姓的女儿，不要走向或者执着在地狱的那个像烟的那种状况，那这种呢都是你自己迷惑的意识的一种投射，那这些呢是由以前你自己的恶业所生的。那现在休息十分钟，那现在呢就我们开始可以问问题，也许最先我们先问一些，然后瑞木雪可能也会问我们一些问题，尤其那些受了两次中阴教授的，当然这个问题呢可以说他的答案很难讲，因为如果说我们用六种中阴来谈的，那你修行的时候，那修行本身就是一种中阴或者中有，所以说在那个情况，假如我们以这个观点来看呢，那你当然可以说修行或者打坐它本身就是一个中有，但是呢如果你把这个中有把它的意义扩大，你认为说这个中有就是死亡的时候你所经过的那个各种死亡阶段的中有的话，那你当然很显然你打坐或者你修行的时候中有并不等同于这种中有。那下面这个问题呢是说，如何在一个众生死亡之后，在中有的阶段呢，他的事可以进到另外一个人的身体里面，然后利用那个人的身体来讲话呀？这个是一个很难答的问题。一般来说，当一个人死的时候，那在死以后的3天到49天的中间这个阶段呢，那一般来说他通常不知道他已经死了。有没有各位看这个电影？就是这个电影叫《Ghost》，一个不错的电影。
当然那个里面说那个黑那个鬼是黑黑的跑出来的，那个当然是那是一般的那种好莱坞的做的巨头。那一般我们都相信呢，在这个阶段的那个中有的众生，他并不知道自己已经死了，就好像我们不知道我们活着一样。那现在荣木学要讲的呢，它并不是中有的书上写的，而是说有一些人的经历。那当然这些经历呢，可能说比可能有的时候比书上写的还要更实际一点。那这种事情呢，从经验上，荣木学听到的事情的发生的经验上来说呢，啊，这种事情通常都发生在那些就是说越迷信的人呢，他越容易发生的多。那举例来说，这个死者呢，他看他的生是哪一个生肖生的，比如说举例来说，这个死者是蛇年生的，那个时候呢，这个死者本身他并不觉得自己死了，他觉得自己还有某一种形式的这个形式在，所以他可能到他自己的那个床上去，他看到床上有一只死蛇，那因为同时你也不知道自己死了，所以你在那边做你平常会做的事，譬如说你去跟你家里面的家人讲话呀，类似这些。但是当然了，别人是不会回答你，所以你就开始对人家对这些人呢觉得很生气。那这种事情呢，他继续了这种三四天，你就觉得有点不太对劲儿。你说这些人好像是不太理我了。但是后来呢，事情逐渐的变得有点怪了，就好像你假如要上楼，你想到你想上楼，你已经到了楼上了；你想要下楼，你已经下到楼下了。那最先也许你也没有注意到这些东西，可是慢慢你开始注意到这些。那这个呢，实际上讲起来还是很逻辑的，因为我们对于各种东西的这种深厚的执着，可以使我们，就说盲目的相信我们还活着。然后这个众生呢，可能会突然就警觉到说，哎呀，对我死了，可能我已经死掉了。那人们相信呢，在这个时候他可能会听到一个声音，这个声音呢，通常是来自一个已经很早以前去世的一个人，那可能是这个人的曾祖父啊什么的。那因为我们的好奇心呢，当你听到这个声音的时候，你就会想去找到底怎么样。那你一开始去找它呢，那你就进入中有的这个阶段。然后各种各样在中有里面的现象呢，比如说碰到各种各样的人呢，然后单独的用很长的时间，几天几个月几年的时间走过一个沙漠，这些经验都会逐渐产生。那瑞木姐说这个问题他是有问到说有关说一个中有的众生可以进到另外一个众生的身体里面去，啊，这种情形呢可能可以发生。如果这个中有的众生呢，他有这种非常强的这种执着，或者有这种很强的或者这种非常专注，但这种专注并不是那种好的那种专注，而是说譬如说这种专注是由非常坚强的愤恨或者说是执着所产生，在这种情况之下他可能可以进到另外一个人的身体里去。那另外有个问题就是说有的人看到那个譬如说在死者的身体旁边有什么蝴蝶啊这些昆虫在飞，那有的人认为说这个是中有的那个众生譬如说和这个昆虫啊结合或者什么，那瑞木学说这也有可能，但不一定是这样子。那下面一个问题是说，如果一个中有的众生呢，他从来没有听过这种中有的教授，或者他从来没学过藏文，那有一个喇嘛在他耳朵旁边念这些中有的教授，有没有他能不能了解？那仁波切说，因为中有的教授呢，多半是描写中有里面的各种的经验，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呢，他可能会有效的。那同时呢，中有的众生呢，他对于这种语言上的困难呢也会比较少。为什么？因为他没有这种五官的问题，官能的问题。下面问题说，那个喇嘛念这个，就刚才念的那一段时候，是不是会用那个儿子或女儿？如果是男的就用儿子，女的就用女儿。如果有那个妇女解放组织的话，那这种情况下，那喇嘛就特别会用这个女儿这个字。请解释一下，如果一个人在这种昏迷的状况的情况下，心的状况怎么样？那个情况之下，当然你不会后悔就是了，没有什么后悔的。这种情况非常难于描写，也许你可以说是他变成昏厥或者昏迷，但是心他不会昏迷。那这个又是一个就是佛教的方法论的一些问题，所以这就是佛教怎么样来分别心和事这两个东西。那事呢是比较粗显的，那心是比较维系。